哇，这么大一条！你敢相信，一人、一车、一杆，挑战荒野垂钓30天吗？弟兄们，大家早上好！今天是我单钓荒野垂钓30天的第20天了，今天还是搭基地，走。不搞了，今天活儿就坐在这里了，待会儿去钓鱼，走。钓石斑鱼必须没有人来过的地方。我们翻山越岭，爬山涉水，寻找有结构的地方。这里风景优美，人间仙境。我们就在前面石头边打个窝，红虫蚯蚓来一把。这里水面比较宽，咱们就用鱼7.0的小鱼，超用5.4米的竿，野钓就用小羽毛7星漂，1号主线0.6子线，昨天的饵料搞一点，丢下今天的第一竿。流水钓托底，我们先来调个底。来口了，来了！咦，这是什么鱼？目标鱼来了，这条不错吧？继续，来了。来了！这是什么鱼？这么大兰花鱼你见过没？哇，这么大一条！爱了，又来了。目标鱼，不愧是淡水中的天花板。哇，这么大一条！看一下，这个大不大？这有，这不得有半斤啊！可以。哎呀，下雨了，我们不钓了。来，我们把今天的鱼，我们把它放了啊。